没有病！哎，干啥呢？跟南方小土豆加微信跟你什么关系？南方，告诉你啊，这是纯纯的东北大地瓜。这一看就是南方小土豆。不是，他是不是南方小土豆还是东北大地瓜？我不知道吗？这我从小到大一块长到大的，这他妈我发小。美女，你说句话。哥让我说什么？你看看，一听就是南方。行啊，哥们儿，我让你听一听东北统一的少津校来。好，我听。你给我转过去，往前走来。哎呦操！怎么样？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没有病！人家都请南方小土豆，请我吃，请我这那的，你不给人整跑了？那请你吃饭那咋的？那跟我啥关系啊？免费的哦。那可不是呗。哥们儿，他是南方小土豆。啊